We're in Ice Cream Island. 就是今天来这个小岛，冰淇淋小岛啊。现在我们过去坐船。 也可以啊，反正他不怎么看，有看票嘛，也有看一下。到了吗？就是这个小岛，冰淇淋小岛，几分钟了哦，5块钱船票。对，它叫 Ice Cream Island。Yeah, ice cream. Yeah， 有。主要说这个岛的样子像个冰淇淋，它的称号就叫冰淇淋小岛。 不好看了啊！在这里 ice cream 这个 ice We're in Ice Cream Island. All right, getting ready to take off on the GT. Okay. 妈妈骑不动了。哇！ 你看，我们都潇洒哦，哇，开心哦！我骑不动。我们今天去冰淇淋小岛玩哦，很好玩啊！大自然哦，大自然的空气加上阴天，今天好爽哦！呀，妈妈今天运动量绝对够。妈妈要一个人带4个人。 Not just you. 小宝宝，哎，阿里人的加油！哥哥加油！妈妈啊，點解有為你嘅？他說要去的啊，去到哪里？然後再左轉才是去廁所。哦，我們現在還要去個 Buffalo， 好開心，好開心哦！我給你買杯，給你借。 大宝，你要用力一点骑，你妈妈骑不动啊！哥哥，你真的要用力一点。你看，大宝，你看着看着，大宝头抬起来，头抬起来看着，头抬起来看着，头抬起来。奶奶今天是坐车的，我们俩是搭好车。 等一下，小飞机多一点哦，你放心啊。哪有 too fast 啊 ？too slow，too slow， 哪有 too fast？ 骑呀骑呀！你看人家骑得这么快。哥哥快骑，哥哥，快点骑啊！看看这里的大自然。我正在弄。哦，洗手间，哎，有中文写的。 手间还写上了。好了，哇！现在大宝两兄弟在后面骑，我两个在前面坐着。现在长大了我们可以享受了。哎 ，Benjamin， do it. Andrew change his mind.
wanna be the, but Mama, I wanna have the steering wheel. Oh. 哇，我们现在在哪里？在海边绕一圈吧。看自由女神在那里。Faster。不是要 faster 吗？现在下来就 faster。Oh, what about to hit something? Pull the brakes. OK。哇，离自由女神很近。哦。Okay. 哈哈。等你没看见前面。Turn left or turn right? Turn right. 哎，我们 turn left 还是 turn right? Turn left, turn left, turn left 没有东西了吧？有东西吗 ？There's nothing. There is. 自由女神向那边进。你看 turn left. 哦，那边是刚刚那个过来的 prison 的地方。对。走吧，那我们去那边。哎呀。faster，妈妈骑不动。自由女神了。前面你看到了没有？大宝小宝，自由女神前面。没看到。看到了没有？那个帐篷，比如说晚上过来露营。也露营了哦。也要几百块钱一个晚上。今天海浪声。看着点啊。手抬起来，手抬起来，小宝手掌了，哦！耶 ！You have to hold the wheel， 热死我了！我看一下，我自己眼睛没戴，还戴个格的。这自由女神现在拍过来还很小。这是我们看着很大。看着很大，因为那个阳光少。没有，你不要担心。妈妈看着啦。我去那个有很椅子的地方拍照。然后大自然嘛。你们骑，加油骑！方向盘。弟弟，你会控制得住吗？弟弟，你要干嘛 ？He doesn't like steering. 让奶奶那个控制方向盘是吗 ？He doesn't like steering. 你又要 go to front 了？没事，再骑一下。这个车租1个小时，我们真的是好难租到。我们现在骑回去那边方向，要是半个小时内我们就把车给还了，那就是半个小时的钱。要是我们超过半个小时嘛，就转一圈，将近1个小时再还。骑不动，骑不动。哇，这里又有点上坡了。又上坡了，骑不动了。骑着怎么样 ？Hello, my friend. Watch out! 你要撞我吗？哇，这里下坡你们就好骑了。是啊，现在好轻松哦，在这小岛上体验我们新鲜空气、大草原。哦，我一跳上来，他们又骑不动了。Oh, you switch with me. I stay with me. Oh, you switch with me. 走，它不好了，没关系，奶奶会知道的。会流利掉。I just put this up here. 哎呀，你看，我们要换几个？别这么你。哎呀，马上转过来。OK， 我们去哪里呢？这边有一条小径，我们往这儿走还是往这儿走？哦 ，We went a lot. 手拦一拦，我们就可以上了。黑比我。黑比莫去。去找他，咱俩还都太脆。我知道北风我是打过，但是我们现在going another side。继续来，你拍得着我们吗？其实我觉得还是那个 World Trade Center 最明显哈，那个世贸大厦。哇，真的吃力。怎么这边有个岛？会一下，我们再绕一会儿，我们就可以。累死了，今天也运动一下。
讲不坏蛋的人，来这个你方向吗都不知道了。这个拍一点难度。再怎么样？转过来还是下去？然后等会儿。 这个是不是那个以前的监狱？哦，好多人车子都骑里面去了。哎呀，看妖娆的妈妈，今天还是这么漂亮哈。这是以前的监狱，是多少年了？好的，写着1947年了，1862年。这里有写着1862年到1947年，1814年。嗯，走吧，走吧。touched it with his hand and didn't even eat it. Listen. I know which one I touched. 这个是什么？牛肉丸啊？土豆。小朋友就离不开鸡。蘑菇塔那样的东西吧。蘑菇塔应该。你看看，弟弟。 你看看，弟弟。好了，我们已经现在吃好了，回去了。啊，这个是冰淇淋岛。现在去找冰淇淋吃。哎呀，这个门口很漂亮哦。哇，这些树林跟草坪真漂亮，好舒服。现
在我们往回家的路上走，往海边一直走过去，在海边再逛一圈回去。好，走吧，爸爸。我们在小岛上玩了1天了，现在准备回家了。现在在码头上等船。